现在我们来讲机械利益与机械效率。什么是机械利益呢？机械利益就是施于主动件的作用力 F 与从动件所获得之阻力 W 的比值。我们以 M 来表示， M 等于 W 除以 F。接下来下面我们可以看到有两个图。第一个图是当我们的作用力 F 跟斜面平行时，可以看下图，我们的 F 与它的斜面平行。接下来第二个是作用力 F 水平力时，若不计摩擦损失的时候， M 的值越大，则机械利益越大，也就越省力，反之则是越费力。当 M 大于1时，我们的机构省力费时；当 M 小于1时，则费力省时；当 M 等于1时，则不省力也不省时，但可改变它的施力方向。接下来我们来介绍第一个，当作用力 F 与斜面平行时，我们要怎么计算它的机械利益呢？我们可以看到下图有 EF 以及 W， 我们可以将 W 分解为 W 乘以 cos 西塔及 W 乘以 sin 西塔这两个力。接下来我们就可以用静力平衡的概念，并代入我们的公式 M 等于 W 除以 F。 我们可以由图中可以看出来，我们的 F 会等于 W 乘以 sin 西塔。我们把它代入公式，这时候 W 相约，我们就会剩下 cos 西塔。一般题目如果没有指出力的方向的时候，我们均把它视为作用力 F 与斜面平行。接下来我们要讲第二种，当我们的作用力 F 为水平力时，我们要怎么计算机械利益呢？首先我们可以将 F 分解为两个力，分别是 F 乘以 sin 西塔及 F 乘以 cos 西塔。接下来 W 我们也可以分为两个力，分别为 W 乘以 cos 西塔以及 W 乘以 sin 西塔。接下来我们就可以看到 F cos 西塔会等于 W 乘以 sin 西塔，那么 F 就会等于 W 乘以 tan 西塔。接下来我们就可以代入我们的公式 M 等于 W 除以 F， 就会等于 W 除以 W 乘以 tan 西塔。这时候 W 可以约掉，就剩下 cos 西塔。接下来我们要来讲机械效率。什么是机械效率呢？就是当一个机械运动从动件输出的功与原动件输入的功的比值，我们就称它为机械效率。任一部机械的机械效率都无法达到100%，所以机械效率都很小于1。当数个机械组合使用时，它的总机械效率就会等于各个机械效率的连乘积。接下来牛刀小试第一题，我们将一个50牛顿的物体以机器升高25公尺，若需要做功1500牛顿乘以公尺，则这个机器的效率为多少呢？我们就可以把它代入机械效率的公式，就会变成1500除以50乘以25，再乘以100%， 就会等于 83.3%， 这就是我们这个正确答案哦。再来第二题，当一个斜面夹角为45度，平行于斜面方向施力，则这个机械利益为多少？我们可以知道
F 会等于 sin 乘以45度。这时我们把它代入公式，答案就剩下根号2，所以我们的机械利益就是根号2哦。